好，看完了猪肉那么接下来这个新闻跟牛肉有点关系。在去年11月，因为牛肉面事件辞职下台的行政院前发言人丁怡明，行政院证实已经重返行政院担任有几职的顾问，这月薪大约是在11万元左右。然而，对这样的安排呢，立法委员李桂明批评，他说上个月他就已经听到丁怡明要回锅的这个传闻，那么他已经当下跟行政院来询问，当时行政院却以各资法为由不会透露任何消息。 但现在证实的这件事情，来看看他的最新说法。他的回锅啊，苏奎呢，如果认为他的辞任是不恰当的，他就应该第一个不准嘛啊，那他也应该跟大家反映说，为什么啊他应该留任的这个理由？但是如果是为了虚晃一招哈，就是先让他下台之后，然后再用别的名义再让他回锅，那我觉得这个就很不对了，因为这个基本上面来讲，他就是等于欺骗。 好，那么针对国民党籍立委李桂明的这一番批评呢，行政院的发言人罗秉成则说了，丁怡明这一次聘任为顾问，是因为他在政策研究跟宣传有专业领域，可以提供院长相关的意见。院长也期待丁怡明在经历过去事件之后汲取教训，善尽幕僚的职责。另外，对于外界质疑丁怡明的任用影响文官体系，发言人也解释了。 丁怡明是随着首长进退的机要职顾问，跟公务人员的系统不同，并不会破坏文官体制的疑虑。这是目前对于丁怡明回任行政院顾问，双方各自的最新说法了。